回上海了。这么着急啊？不在家多待几天吗？公司还有很多事儿呢，我得赶回去处理。那你明天早上吃什么？妈给你做。我不吃了，明天早上六点就要起床赶高铁呢。你们快去睡觉吧，我也要睡了啊。这一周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老妈说她越来越想你，却羞于向你表达。她说独自在外面闯荡，不像想象中那么的潇洒。一个人去把目光身边吵着孩子，哪里却没有家。这么早就起来了？哎呀，你醒了，快快快，赶紧洗完脸过来吃饺子，热乎着呢。你最爱的韭菜鸡蛋馅儿的，趁热吃吧。许多年前的秋天，快吃。这座城我爱的家，不记得青春年少，就这样浪迹天涯。零星钱慢慢而在的形状，未来的一切是什么样啊？爸妈的叮嘱敷衍。你以后在外面少吃点外卖。哎呀妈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，我跟朋友聊天呢。倔强的我在不觉中长大，忙碌间忘了这疼我爱我的人啊。你这孩子怎么回事啊？大冬天的光着腿不冷吗？快去把棉裤给我穿上。哎呀妈，现在女孩都这么穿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同学聚会要迟到了啊。早点睡觉，眼睛都好坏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啰嗦死了，我等会儿就睡觉。我最喜欢他们这样的说话，他们的头上已经被岁月涂上。妈，你包的饺子真好吃。外面的世界很近，却找不到也没有过自己的家。